问他为什么这门挂那个地儿？没挂了，我们就没来回接了的。来的人那都来回那。这场下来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好。有一个。啊，拉了5头梨。小伙拉了1、2、3、4、5啊，拉了6头呢。拉了6头。降梨下车啊！不愧叫借梨啊，上车不容易，下车也不容易。下来了啊！这。不想下车，里边暖和。1、2，哎呦，别坐这儿了，躺下了，哎呦，下来喽，太胖。这个跨栏高手，跳远跨栏，跳钩，盯上了。把电了收回来就不收我，是就不成了。就这一个不下车了，对，不下车。